飞机降落伴随着优美的乐声，还有婴儿的尖叫。乘客镜头记录下，随着飞机越飞越低，晃动也越来越强。没有到很害怕，可是有小朋友 baby 有在哭这样子，好像当下也不敢说什么，然后后面就觉得真的是很害怕，然后觉得手脚都发软。结束旅游行程，从宿务回台前还紧盯台风动态。尽管山头儿袭台，让桃园机场航班大乱，入境客机货机取消65航班，出境取消67航班，一共取消132班。不过看看台湾上空，依旧有航机往来通过，也有班机仍照原定计划降落。不过看看飞机降落时，机身跟机尾常常歪一边，看来格外惊险。其实这是面对风势太强采取的蟹行进场，很考验机师的平衡功力。稍微快降落的时候稍微比较晃，我们好像就有经过台风这样，其中有一段云层稍微感觉有比较厚。旅客大包小包拖行李走下飞机，尽管台风搅局，但总算平安抵达。民意新闻周秉瑜桃园报道。